红烧秋刀鱼的做法，秋刀鱼适量，姜适量，蒜适量，料酒适量，老抽适量，醋适量，盐适量。一、秋刀鱼洗净，二、蒜去皮切片，三、姜切片备用，四、秋刀鱼略煎，五、加姜、蒜、料酒、老抽、醋、盐。六、加水，大火烧开，小火炖，吸汤汁浓稠时出锅。